反复咳嗽、脑不好。今天用老中医分享的良方来煮一个汤。我们需要的材料有雪梨、金桔、红枣、枸杞。把红枣放入碗中，加入温水浸泡。金桔倒入大碗中，加入开水，1勺的盐，把蒂去掉，再用手搓一下。加入盐可以洗掉金桔表面残留的农药以及金桔表层的蜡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来把金桔改一下刀，在金桔顶部切上10字花刀，全部给它切好。接着把雪梨切一下，把它切成小块，放入大碗中备用。红枣用筷子把枣核去掉，准备一口砂锅，把金桔、雪梨、红枣倒进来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，大火把它煮开。煮开之后，把表层的浮沫打一下，然后加入冰糖，转小火炖20分钟。好了，时间到，把枸杞放进来，再煮几分钟就行。一款简单的入肺止咳汤就做好了，非常的管用，味道是酸酸甜甜的，孩子也能接受。赶快收藏起来吧，以备不时之需。不要忘记关注我了哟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再见。